又想鱼儿钓得好，专门找小野哥的搞。只有你运气好，一天几斤鱼守不了。今天又找那个有鱼池旁边的小野沟，看看今天的运气怎么样，能钓多少鱼。你们看，这里一个抽血码头，抽血码头旁边一般是最深的。今天钓尾球选在这个地方，手里面大板鲫。钓鱼不打窝，钓的也不多。今天用鱼虫一样3块打窝，这就不要打下去，走你。饵料和好了，今天用的竿子是鱼腥鳞4.5米的激情小中火，漂吃器2克，线走1.0配0.5，钩子是4号的小钩，抛出重鱼的第一竿，走你！重鱼，飞起来！你们看。钓了几竿就上了一个鲫鱼啊！这个鲫鱼有一个2两左右，渔户可以下水了，走你进去吧！又中，飞起来！秋哥就中了个翘嘴啊！这个翘嘴好漂亮，有一筷子长。你看，飞起来！你们看，这个有鱼钓的地方，鲫鱼3挺干的，这个鲫鱼大概有4两左右，真是漂亮。进去吧，又拧干了。飞起来！你看，这个鲫鱼是越钓越大了啊！这个口如果这部劲头下去的话，今天估计就钓暴富吧。进去了，又中，飞！你看，今天在这个地方钓鱼。一天的大风大浪，这个小河看不到，钓起来的鱼基本都是2两以上的，这个鱼好漂亮。进去吧，拧干拧干，飞！哇塞，你们看，这个鲫鱼有个3、4两啊！这个鲫鱼是越钓越大了，越钓越漂亮。你看，飞！这个有鱼钓的地方，把鱼钓出光之后，一会儿钓一个，一会儿钓一个，拿的真是过瘾。这个鲫还可以啊，进去吧。又拧干了。飞起来！今天一天的风浪，这个漂很不好看。你在这个大风大浪中抓口，这把口抓到钓起来的鱼，基本都是2两以上。你看，这个鱼估计有3两左右。进去吧。总结下今天的鱼情，今天在这个地方钓鱼，一天的大风大浪，这个口很不好抓。只要看到口，钓起来的鱼基本都是2两以上，半斤以下的。这个鲫鱼真是漂亮。今天找到这个地方还是可以，钓几斤鱼。看看今天的渔获，你们看，这钓的不少啊，倒圈你们看一下子。你们看。钓不很的啊，这个鲫鱼好漂亮，基本都是2两以上，半斤以下的鲫鱼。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视频再见。